民间向浊水村盛产文旦，近年来更逐渐打响品牌。其中明宏文旦是在地生根已久的老品牌，文旦不仅品质良好，更透过加工的方式制作成多元的加工产品，期许透过这样的方式能够推广本县在地优质农特产。那这个浊水山呢，是位于南投县民间乡浊水村。那从我阿公的时代就开始在种到现在了哈。那如果认真算起来的话，都有上百年了。那我阿爸接手以后呢，也开始在更大面积的栽种，所以呢，我们最少的也有三四十年，那平均都在60年以上的这些老树，在我们浊水村的这一整个路上呢，我们可以看到有好几家都在卖文旦啊。都是产自于浊水山这一块，所以呢还是很推荐说我们很多消费者可以来选择看看南投浊水山这边的文旦，有着不一样的风味的都可以来品尝看看。仙园食学院则表示，近年来浊水村文旦已渐渐打响知名度，在文旦的品质上是非常优质，也欢迎民众能够多来到浊水村品尝优质农特产。浊水山的柚子现在今年刚好现在是产量哈，那正常的我们民间的这个浊水山的柚子比南部的柚子产期稍微慢了一点点，但是现在浊水山的柚子呢也陆陆续续这几年有打出自己的品牌。那我想说未来作为民间乡这边的民意代表，我更希望说能够未来建立更多的一个为我们地方的小农，为他们多建立一些更多的一个销售平台，甚至也希望可以有机会帮他们争取一些外销的订单。那我希望说台湾这边的外县市的喜欢吃柚子的这些的好朋友们，可以多多跟我们民间像这些小农订购，他们的品质现在都有一定的保障，非常的甜。明宏文旦有开发多元的产品，包括沐浴乳、洗发精等等，甚至去到各个地方来展售，也希望借由这样的方式能够将民间在地优质农特产更加推广。记者邱文俊民间采访报道。